萨基娜生完孩子的第4天，阿里给她带来了一个燃气取暖炉，还帮她加固新房的外墙，防止冷风吹袭。早上，伊尔达正在费力地把橱柜和煤气灶从帐篷搬到新房里。虽然阿里多次提醒他，新房里不适合做饭，尤其是刚出生的宝宝和瑞秋都需要特别的照顾，但伊尔达和萨基娜还是觉得在外面的简易帐篷里做饭太不方便。罗亚今天有些闹腾，在一旁哭闹着，闹起了小情绪。她时常这样，以此来获得妈妈的关注，达到自己的目的。昨天，罗亚度过了一个特别的4岁生日，阿里给她准备了一个专门定制的生日蛋糕，一家人在一起围着她庆祝生日，度过了快乐的一天。昨天的兴奋过后，今天的她好像一下子感到失落。萨基娜悄悄地在她耳边说道：“你已经长大了，不该再这样哭闹了。”听了妈妈的一番话，罗亚似乎意识到自己已经不再是昨天那个小女孩，而是一个懂事的4岁大女孩了。罗亚拿着她最喜欢的漂亮裙子，让妈妈给她穿上。昨天她生日的时候也穿过，像是专门为她准备的公主装。萨基娜又再次对罗亚说，她已经长大了，不能总是哭鼻子，而瑞秋还小，需要好好照顾。萨基娜对罗亚有很大的期望，毕竟她已经是家里的大姐姐了，不需要她帮妈妈干很多活，但至少要让着弟弟妹妹，还要帮忙照顾他们。伊尔达将阿里此前买的燃气灶搬进了新房。随着秋天的到来，天气渐渐变冷，山区的环境也变得更加恶劣，风越来越大，在外面做饭的日子变得艰难。屋外突然传来汽车的声音，阿里的货车停在了门口。他今天为萨基娜带来了一个生活中必不可少的设备。萨基娜告诉阿里，现在已经是秋天了，天气越来越冷。阿里说别担心，他今天带来了一个燃气取暖炉。看到新房里的燃气灶，阿里说不应该把灶台搬进屋里。萨基娜告诉他，外面风大，炉子根本点不着火。阿里又叮嘱他，千万不要在屋里炸东西，这样对婴儿不好。说完，阿里就把燃气取暖炉从车上搬下来。要安装这台取暖炉，需要接入天然气。阿里告诉萨基娜，他已经和地主穆罕默德沟通过了，大概需要400米的软管才能通上天然气。他后续还要去城里把软管买回来才能安装使用，现在就需要计划取暖器的安放位置。萨基娜看了看房间，觉得就放置在角落里即可，暖气会更均匀地散开。萨基娜让阿里明天就尽快把取暖器安装上，现在天气越来越冷了，特别是在山里，海拔高，气温比城里低得多，晚上孩子们睡觉都怕冷。阿里让萨基娜放心，他会尽快把取暖器安装好。随后，阿里又告诉萨基娜，孩子的出生证明已经办好了，他会去城里取回来。萨基娜给孩子取名为阿萨姆，一个在波斯语中常见的名字。萨姆的到来给萨基娜带来了更多的希望。阿里现在要准备开始工作了，他需要加固新房的外墙，以抵御山区即将到来的严寒，保护萨基娜和孩子们，特别是刚出生的小阿萨姆。阿里随即开始行动，搅拌水泥浆，准备覆盖在外墙上，加固墙体，堵住小孔，防止寒风渗透。伊尔达在厨房的角落忙碌着，开始煮米饭，为午餐做好准备。忙完手头的工作后，他还要去帮着阿里。
现在，伊尔达拿着簸箕，开始筛除和沙中的较粗颗粒，确保混合材料更加均匀，保证外墙的加固效果。伊尔达帮阿里忙完了外面的工作，回到屋里继续准备午餐。萨基娜在一旁照顾着小萨姆，陪着孩子们。阿里问手套在哪里，伊尔达告诉他就在外面。随后，阿里就开始了今天的工作，把混凝土均匀地抹在外墙上。在照顾萨基娜和孩子们这方面，阿里一直都表现得无微不至。他不仅细心地考虑到了他们生活的方方面面，还用耐心和关爱陪伴着他们。像阿里这样的付出是极为难得的。如今，萨基娜已经有了3个孩子，生活的负担变得更加沉重，但阿里并没有退缩，甚至更加积极地承担起了更多的责任。萨基娜正在告诉瑞秋，阿萨姆是他的弟弟。瑞秋可能听不懂妈妈的话，但她似乎也明白了自己作为姐姐的责任。有时候也会有些嫉妒的情绪，就像罗亚以前对待瑞秋那样，瑞秋也会逐渐对弟弟产生些许嫉妒的情感。随着混凝土的覆盖，原本的墙体变得更加坚固，这也是一种外在的装饰风格。阿里现在心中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要确保新房能够抵御寒冬的侵袭，保护好萨基娜和她的3个孩子。伊尔达现在把刚刚捣碎后的凝乳加入到锅中，与米饭一起煮。这是一道当地的传统食物，传承着游牧民族的独特风味。阿里现在要准备加固墙体的上方，他要在木板下面垫几块砖来增加高度，这样能够方便地对墙体上方进行抹灰作业。忙碌了一番后，他停下来休息一会儿，喝口水，陪着小瑞秋玩耍。برام تو دامش سیمانم بزنم